台风刚过，花园里还有积水，农民忙着整理园区。屏东盐埔乡种植火鹤花的农友表示，近半个月来，因为雨水太多，陆续出现花面破损、植株泡水腐烂的状况，农损约40%之多。它这个芯会慢慢白上，其实它在这时候是最脆弱的。这时候雨下来，它这一定会破掉。种火鹤一年大概都只有六至7只，所以我们其实少1枝花采收，我们一年就会少1/6。以豪雨从7月份来讲，到现在应该损失有到40%左右。花农说，大雨过后要趁天气好赶快喷药，预防病害发生。收成已经减少了，生产成本还要增加。今年夏天种花都不赚钱。这拢长呀，这么长这就ren的呀。来到盐埔乡另一处花田，这里种的是天堂鸟。经过杨柳台风摧残，倒成一片。花农说，还要整理很久才有花可采收。落雨若风头，迄就拢拗落，迄就拢袂刮一啦。爱天后搁影起来，才会刮一。这安尼算是头有3成至4成。你著请落雨，你爱透风，就物件就拢歹的，袂收一啦。艰苦吼。哦，对，这个爱搁整理足久才有刮。花农还担心会有延迟性农损发生，雨后如果花卉含水量高，花保存不易，容易腐烂，届时产量可能会更少，收入也会减少。盐埔乡公所公告，目前火鹤花有列入0728豪雨农灾补助项目。杨柳台风过后，又造成天堂鸟及其他作物损害。公所提醒农友，若作物有损害，可暂缓整理农田，或是在整理农田之前，记得先拍照留存，以利争取农灾补助。记者张如杨正义采访报道。